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这一段经文就是礼敬三宝，礼敬三宝啊，这叫四弘四愿。这四愿在一切经上、大乘经典都具足。什么是？在你这个什么叫自心呢？后头要详细讲，我大概说是，自心要达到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。没有能力的我，也没所理的三宝跟菩萨。比丈菩萨叫我们这样的众生叫自心，这叫无作四弘四愿。无作无愿，愿里头就是愿即无愿，无作作即无作，作即无作呢，心里不要执着。所以先让你自心，自心就是一切都放下，一点执着都没有，你才能达到心遍十方啊。不然怎能心遍十方呢？我们这个心执着得很呢、所以你一进禅时了就要放下。因为我们都用沾茶轮相，听来好像是很简单似的。你用沾茶轮相，沾茶轮相前边有个一归啊，这个一归就是礼敬三宝。礼敬三宝不是一个一尊两尊，无量无边。尽虚空遍法界十方的一切佛宝，尽虚空遍法界十方界法宝，尽虚空遍法界十方界神宝，而且要清净的供养。这两个字很难呐、清净啊，心里头没有其他的杂念。要我们坚持偶尔的做这么一次容易呀、我们可能做得到，要是持久可就不能了。你进禅时从你早晨到晚上都能这个心吗？都能不打妄想吗？都能礼敬三宝吗？我检查我自己做不到啊。我想我们这里头有大心菩萨可能做得到，这不是容易，说话发心容易啊，容蒙心发得起来，丈夫也让一听很激动发得起来，持久心可就不容易了。那么办一天我们可以什么都放得下，坚持啊，第二天呢，第三天说容蒙心好发，持久心难生啊。说为什么拜忏就是头三天你这个沾茶轮用起来啊是混乱的，简直不相应，因为你心还没定下来。我们沾茶轮得自心呐、不是像我到挂摊上我给你几个钱你给我打一挂就行了，我没那么简单的，不是那么简单。咱们经常道友们，我看我们道友都发过菩提心，都发过菩提心，发心容易啊，
要你满你的心，你可就难了。慈心、悲心、大悲心，三心都具足了，才叫发菩提心呐。我想我们诸位的有很多都受过菩萨戒的，都是大道心菩萨。我讲个故事吧，舍利弗的故事啊。舍利弗他想发菩提心，舍弃声闻，发菩提心，要度众生。他这一发大心，第四天的地主，就是咱们所说玉皇大帝了啊，那是菩萨化身的，不是一般的第四天呐、啊。那他这舍利弗在人间一发菩提心的时候，第四天就来考验他来了。第四天就在路边等着他，舍利弗发了菩提心了，第四天就画个贫苦的女孩在路边等着，就哭。舍利弗刚发菩提心，看见一个这个警戒线前，他就问这小鸟，他说你哭什么呢？我可不可以帮助你啊？那小女孩说你帮助不了我。他说我有能力能帮助你，你说你需要什么吧。他说我妈妈呀害病了，要死了，医生给开了副药，这副药啊药倒很好买，药引子难找。所以问他要什么药引子，他要活人的眼睛。那舍利弗就听着就考虑到了，说我刚发菩提心，就遇见这个来，现实警戒相就来了。想了一想，对，满足他的愿，挖一个眼睛就给他了。那小女孩说：“错了，你挖错了，我要的是左眼，你挖的是右眼，不行的了。”那舍利弗就说：“你咋不早说呢？”已经就有点不，那个怨念就有点欠缺了。想了一下子，好，反正我有天眼，没关系，就把两个眼睛都挖给他，就挖了。我小女孩拿来一闻呢，哎呀，胖腥臭，怎么能入药？啪就给跺地下，还踩一脚。舍利弗说：“大心难发呀，刚一发菩提就遇着这么个境界，两个眼睛都挖去了，完了还没满愿。第四天就要了，你的眼睛我还给你，菩提心不是你所能发的。”大家听着故事做什么感想？感想？现在我们发了菩提心，我想我们道友都发菩提心。没有人跟我要眼睛，也没人跟我要鼻子，为什么？我还没到那个境界下，知道你是虚妄的。如果你假以拜忏，证实你发菩提心，加地藏菩萨加持你发道心。这里十方三宝礼完了，礼十方诸佛礼完了，那就尽你的力量吧，随其所有，香也好，花也好，随你自己力量供养诸佛，这叫修供养。礼敬三宝完了要修供养，供养呢还是供养三宝，修供养也修养完了，这供养随意的啊，顶好用惯想惯养，大力的供养，你不要这么几朵花啊，买点水果啊，因为要法供养，法供养是说心，你用心的愿力去供养。对，我跟很多道友讲过，当你早前要供养诸佛的时候，
你坐那儿的静心观想，凡是你走过的商场、百货商店或者水果摊儿，你全把它移来。美国的也好啊，北京的也好啊，上海的、台北的、台中的、台南的，你全把它供养来了，这叫意念。我曾经这跟一个道友讲，他说：“你说的是假的了。”我说：“我这是真的了，怎么会是假的？”我说：“你那个供养两天就坏了。”我说：“我这供养永远不坏的了，所以我心不死，愿力在。”永远常在的，大家不要因为真的假的啊，真的全是假的，你的愿力才是真的。那么发愿都是假的了？不会的，这才是真的，假的会坏的。这样理解之后了，这只是修供养啊，修完了供养你要静思。我说这是你在拜忏呢啊，进了忏堂的时候，供养三宝礼敬完了啊，完了就意念了，把供养完了还意念，意念什么呢？供养完了就想意念三宝，佛法僧三宝啊，遍一切处，无所不在。这个才是真的。如果大家就在我们这个道场当中，十方三宝都在，你心至深恳切的观观想，佛法经常讲信为道源功德母，长养一切诸善根。我这一说你们不相信，哪里这里哪有三宝啊，咱们都是三宝，你别把这个房子轮廓干上，把它打开，对，你心把它打开，打到什么样子呢？尽虚空遍法界，无处不是常住三宝。你心有好大，量有好大，法界有好大呀。这个关系非常重要，这不是假的呀，这才是真的呀。那真的容易坏，也容易没有，你这心里头永远不坏的呀。说我死了不坏了吗？你死你心没死啊，你所观想的力量，你所修行拜忏的力量一点也没消失啊，全在。问题是什么呢？是你不信，完了。所以你想拜占叉忏，一定得相信地藏菩萨，相信地藏菩萨在我拜忏之中来给我做证明，来加持我，消我的业障，让我即身成佛，快点成佛。如果你没有这个心，你就顶好不拜也就算了吧，必须得建立这个信心。所以《占叉经》告你一定要自心，心自诚恳切了，什么都能成就。所以说在你修供养的时候，一定要意念三宝，三宝的法体常在，而且无处不在，无所不在。便一念到地藏王菩萨，地藏王菩萨在地狱度众生，遍虚空尽法界，无处不是地藏。同时要发愿，愿我所有供的这个香花就是法性。